彰化县各界纪念大成至圣先师孔子2562周年诞辰式奠典礼，28日清晨在一级古迹彰化市孔庙隆重举行。凌晨5点，夜色将近，与会人员及观礼民众已挤满祭孔会场。祭典由正县官卓伯元县长及四位分县官、县府秘书长赖正沟、民政处长邱世平、教育处代理处长陈义林、彰化市长邱建富在引战的引领下，一一完成进转、上香、行出县礼、雅县礼、中县礼等祭典仪式。祭孔大典是我们彰化县一项非常珍贵的文化传统，精彩文化尽在彰化。我们从典礼的进行中可以感受到文化的精华，可以感受到我们彰化深层的文化底蕴。祭孔大典依例遵循古制仪服进行，由彰化高商学生担纲乐声、歌声，六艺五艺声则由彰泰国中36位同学执乐，与祭人员均穿着冠带长袍，行礼如仪。礼成后，由卓县长带领穿越勤学门、聪慧门，并一一握手自证精美纪念品。《论语》是全球的宝典，不仅是全球的华人，是全世界人类在立身处世、建功立业、治国安邦的一项宝贵的经典，是先人智慧的结晶，所以有半部《论语》治天下的美誉。我们希望彰化县能够推广《论语》的阅读，能够达到用文化来净化人心，能够让我们的社会更安定、更祥和，人心更良善、更有人情味。彰化县政府今年为了发扬儒学思想，特别办理推广阅读全球宝典《论语》心得甄选活动，鼓励民众在生活之中体验并审思孔子的精神。主办单位特别邀请各受奖人参与今年祭孔式奠典礼，并于典礼结束后在孔庙大成殿前颁奖。公益频道林俊明彰化采访报道。